一个汇聚了索马里不同地域音乐特点而编成的节奏鲜明、阵型奔放的电动舞蹈。我还听说舞蹈中有那首风靡全球的南非狮子杯主题曲《Waving Flag》。是呀，让我们快点把索马里的留学生请出来吧，一起欣赏美妙动感的舞蹈。掌声有请！哎，有什么有？ Maravilhoso,